诸法等性本具法界中，自现圆满三身有五力，迷障本来护主龙心法，其行无垢光尊常护我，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的菩提心。发了菩提心之后呢，现在我们继续讲弥勒菩萨所造的大乘专经论。大乘专经论呢分了24品，自己通过无上五义的方式进行开显。无上五义当中呢，可以说前面讲到了所案例分别所知所思维不可思议。那么总说的方式呢，宣讲了菩萨道的修行。那么现在正在讲第5个科办，圆正正德，通过可以说是这个实修的方法来现证大菩提的自信。那么在这个当中呢，分了2个方面进行宣讲的。首先呢是讲这个加行，然后是在讲正行。加行呢前面讲到了灵性品，然后呢还有这个诉求品、弘法品、修行品、教授品。那么在讲正行的时候呢，主要是从6个方面呢进行了观察。6个方面当中呢，首先讲第一是方便品，第二是这个方便所摄的度摄品，然后呢是这个可以说供养清净无量品，然后呢就讲到了这个觉分品、功德品，然后还有行住和就近果品。那么就这样的话6个方面进行宣讲的。那么在6个方面当中呢，其中第一个涅槃品已经讲完了，也就是说通过无厌，然后呢是断除小乘的作意，还有呢就说是分别智慧所摄持的这样一种3种方面，那么应该摄持，然后修持这个其他的一切大乘的修法。那么讲完之后呢，现在讲第2个方面，主要是讲这个度摄品。那么度摄品呢，主要是分了3个方面。首先呢是自己成熟的可以说是6度修法，然后讲呢成熟他乡序的这样一种四摄法。第3个呢是第2者的摄意。那么从这3个方面进行开显的。3个方面当中呢，首先讲第一个，第一呢就分了总说和总说和这个广说。那么就是说现在正在讲广说当中，广说呢也通过略说的次第分了10个侧面。从10个侧面呢进行宣讲。那么现在呢正在讲第一个方面，也就是说在讲6波罗蜜多的数目决定。然后为什么6波罗蜜多是这个可以说是不多也不少呢？实际上呢通过4个侧面来决定的。4个侧面当中呢，首先讲到了通过可以说身上的决定胜来决定这个6度的数目的。第2个侧面呢，主要是通过自利和他利来决定这个6度的数目的。第3个方面呢，主要是通过菩萨的行为来决定数目的。第4个方面主要是通过三学来决定这个数目。所以说呢，就有这个4个方面。4个方面当中呢，其中第一个已经讲完了。那么今天开始讲第2个呢，主要通过自他二利的方式来决定数目决定。那么在这个第2个方面呢，主要是2颂来进行观察的。2颂方面呢，都是在观察通过自他二利来决定数目。也就是说从思彼及不劳乃至于利他及自成之间呢就讲到了这个通过自他二利的方式进行观察。那么2个颂词它的侧面呢稍微不同。那么就是说第一个颂词当中所讲到的这个二利呢，主要说6度当中呢，前3度是讲他利，后3度讲自利从这个侧面进行观察的。那么第2个颂词呢，主要是讲这个从6度全部可以利他的方面呢着重安利，然后呢如果利他能够安利的话，那么自利也能够安利，那么也就是说还是在二利当中进行观察。那么下面我们开始这个次第宣讲这2种自他二利的安利方式。首先讲第一种，思彼及不劳，人劳是利他，有因及心住解脱是自利。那么第1句第2句呢，主要是讲到了这个利他方面的3度。那么第3句第4句呢，就讲到了这个自利方面的3度。那么就现在合起来就是6度，就是决定的。那么因为一切的利益呢就分为自利和他利，除了自利他利之外没有第3种安利的方式。所以说呢，既然6度可以包含在这个利他和自利当中，或者说自利利他可以包含6度的话，那么它的数目绝对是肯定的。那么首先看利他方面呢就说是通过布施度、持戒度、安忍度来进行安利利他方面。首先讲思彼呢，就是讲布施度；不劳呢，就是讲持戒度；人劳就是讲安忍度。那么就是说怎么样安利这个思彼就是布施呢？因为真正的这个布施呢，就是把自己的资财自己的这个身体或者说一切的善根，如是的话就说是这个施与众生。所以说从这个侧面讲的话，是做利益方面的这个事情众生需求，众生需要。所以说呢，如果能够把自己的身材等等布施给众生呢，那么就可以利他。那么就从这个侧面讲，施彼就是布施，施彼呢就是这个利他，从这个方面的安利的。第2个的方面就是不劳。那么这个不劳呢和这个下面的人劳这2个方面呢这个侧面不相同的。第一个不劳呢是自己不做伤害别人的事情，
第二个呢，忍恼呢是别人给自己做伤害事情的时候呢不嗔怒，然后呢能够安忍啊，这两个方面呢就是这个不相同。因为呢字面上呢有这个相似之处，不恼和忍恼呢可以说字面上有相似之处的，但是呢这个不恼主要是持戒，持戒方面呢是这个利他的。为什么通过持戒而利他呢？主要是从这个不恼，就是说不伤害他人。不伤害他人就是可以说是利他，不伤害他人就是持戒。那么怎么样不伤害他人呢？在讲义当中呢讲到了这个两种例子，就是说第一个呢自己断除杀害众生，或者说断除伤害众生，那么这个是持戒，因为自己在戒律当中呢有这样一种戒律，不能够伤害或者杀害这个其他的众生，所以说能够可以说断除这个杀害或者伤害其他众生呢，这个就是没有伤害他人，这个就是持戒啊。从一个侧面来讲，就是说利他的事业。那么第二个方面主要是从这个偷盗方面讲的，然后如果自己去偷别人东西的话，别人肯定会受到伤害的啊。所以说如果说是断除偷盗别人的财物呢，这个就是这个没有伤害他人，也是一种利他的行为。当然了这个还有其他的，比如说是这些这个邪淫啊，或者说是妄语啊等等，这些方面都可以安利成这个通过守持戒律的方式，没有伤害他人而做利他的事业啊，这个就是第二个不恼方面讲的。第三个方面就是忍恼，那么这个忍恼的恼呢，就是说别人对自己做伤害，别人给自己做伤害的时候呢，第一自己内心当中呢根本不升起嗔恨心，第二那么在自己的这个可以说身体上面呢不做打击，语言方面呢不做回骂等等，那么如果可能的话还升起大悲心，所以说呢这个忍恼就是利他因为如果不忍的话，那么肯定会做这个内心当中呢升起愤恚，然后呢就说是在这个身体方面造打击，语言方面呢做这个可以说是辱骂等等，这个就是做了伤害别人的事业。所以说呢如果能够忍恼的话，这个就是一种利他通过安忍来利他的，这个方面就是从前三度呢讲到了这个利他的。然后后面呢就是讲这个自利，有因及心术解脱是自利，那么这个有因呢就是指精进度，心术呢就是指这个禅定度，解脱呢是指智慧度，那么就是后三度进行观察的。那么这个有因在藏义当中呢也翻译成所依的意思所依，那么是谁的所依呢是禅定和智慧的所依。为什么是这样讲呢？如果有了这样一种这个精进的话，才可以发起禅定，有了禅定呢才可以发起这个智慧而获得解脱的。所以说呢这个精进就是成了这个所依，或者在这个地方讲是成了有因。那么有什么样呢？具有因的意思。那么具有因是谁具有因呢？主要是讲这个禅定和智慧具有因，就具有精进的意思。如果这个禅定和智慧二度如果具备了精进作为助伴的话，因为精进作为发起因呢这个散乱的心首先可以安住，这个叫做心住自己散乱的心一下子可以安住下来，这个叫做心住。然后如果自己的心安住呢，就可以在这个安住的状态当中发起圣观会，发起圣观会之后呢自己的心就获得解脱。所以说呢有因这个精进和这个心住禅定解脱的智慧呢，这个是自利这个是自利方面讲的。当然我们就知道呢和前面的讲法一样呢，全都是从主要的侧面在进行观察都是从主要侧面讲的，不能说布施不能够自利，或者说不能说这样一种解脱不能够利他，这方面呢都不能这样讲。但是呢有一个侧重点，主要讲的话前三度是利他的，后三度呢是自利的，在这个当中呢也可以这样分别的。就是说呢数目决定因为呢一切这个利益呢就分辨在这个分判在这个利他和自利当中所以说呢六度的数目是决定的。那么下面再讲第二组可以说是这个自利和利他这个安利的过程。宗旨当中就讲到不烦亦不恼，忍恼即不退，归向与善说，利他即自成。那么这个方面也是讲到了这个利他和自利两个方面讲的。那么也就是说从宋词上面很明显的可以看到呢，把六度主要安利成利他，最后一个利他即自成呢，这个方面就是说如果能够做利他的事业的话，那么自己的利益也就自然承办了。也就是说主要在讲这个利他，但是呢也间接讲到了这个自利。所以说呢这一个宋词还是从二利的侧面来安利这个六度数目的决定的。也就是说这个宋词当中所讲的六种侧面呢，都是从利他的方面着重进行观察的。首先第一个就是不乏这个不乏的乏字呢就是讲这个缺乏的意思，像这不乏呢就是不缺乏。那么令什么不缺乏呢就是说令众生之具不缺乏。为什么这样讲？因为众生就是说一个众生他向菩萨求施的时候呢，说明他缺少某种之具，
没有钱他向这个菩萨呢要钱，没有衣服呢就向菩萨要衣服等等，这个方面就是他缺少这些东西，所以说呢向菩萨求施。那么菩萨满足他的心愿修持布施度，那么把这些钱财，把这些药品把这些这样一种这个衣物等等布施给他之后呢，他自己就拥有了这些资具，所以说呢就不缺乏这个资具了。这个方面是从布施的侧面呢做利他的，使众生不缺乏这些种种的资具，所以说呢叫做这个布施。当然这些全部都是主要是从这样一种这个财布施讲的。从法布施呢也可以安利众生相续当中呢缺乏这些这个圣财的功德，出离心缺乏，戒律缺乏，或者说这样一种菩提心缺乏，无二慧缺乏，所以说都是缺乏的。那么菩萨给他做法布施呢，他的相续当中的这些圣财资具呢就逐渐圆满了。不懂的道理呢就知道了，没有的功德就逐渐升起来了。所以说从这个上面讲呢，也是将众生安置在不乏的这样一种状态当中。所以说呢，这个是通过布施而利他的。那么第二个呢是不劳，那么不劳呢就是说不伤害众生，它的解释方法和前面呢就是一样的。像这样的话就是说是通过不伤害众生的方式来做利他的。那么第三个呢就是忍劳，这个就是讲安忍，安忍度呢就是能够可以说忍受众生的伤害，能够忍受众生的伤害缘故呢，所以说呢就能够做利他的事业。第四个呢就是不退，不退呢主要是讲精进度，菩萨的精进度呢它是安利不退的。怎么样不退呢？菩萨具备大精进的缘故，所以说呢在做利益众生的事业的时候，帮助众生承办事业的时候呢，他根本没有厌烦，根本不会从他的精进的这个事业当中退失，所以说叫做不退。那么也就是说呢，菩萨有的时候呢是做这个通过讲经说法的方式来帮助众生的，有的时候呢是通过身体去帮助众生比如说哪个众生他需要盖房顶他就去帮他盖房顶，哪个众生需要挖水沟他就帮他挖。所以像这样的话就说是通过这个方式，身体的方式呢来就说是帮助众生承办事业，它是一种精进的繁体，它是一种精进的侧面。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就是他在做利益众生的事业的时候呢就是不能够他肯定呢就是不会这个退失的不会退失，不会厌烦的。这方面就是精进，因为精进的本体就是一种欢喜的心态，对善法非常有大的欢喜心，这个方面就是这个精进的本体。所以说呢菩萨在做这个通过法布施安置众生于善根当中，或者说通过身体的事业安置众生，帮助众生承办事业呢，都有一个欢喜雀跃之心，所以说呢根本不会退失的。这方面通过精进来承办他力。然后呢下面讲这个归向，那么这个归向呢主要是从禅定的自信讲的。那么禅定的自信和归向二者怎么样联系呢？因为菩萨他修持禅定，首先他的发起主要是通过菩提心发起，要利益众生而发起的。一方面讲呢，菩萨他自己的禅定成就之后呢，通过禅定而引发大神通。那么就是说通过这个禅定引发大神通之后呢，很多隐蔽的事情呢就是这个自然见到，或就是说很多众生这个力不能及的事情呢他能够做得到，所以说呢就在众生面前呢实现大神变。通过在众生面前实现大神变呢，满足了众生的所欲，令众生升起信心而归向的令众生升起信心而归向。那么也就是说通过禅定使众生归向于正法，或者说是通过禅定使众生归向于菩萨。因为这个菩萨他代表佛法的，所以说呢如果能够归向于菩萨的话，菩萨就能够善巧的引导他逐渐走上解脱的，或者说引导这个众生呢归向于正法使他就说是开始对正法升起信向对正法呢开始修持。所以说呢这个方面通过禅定做利他，就是说通过归向的方式进行安利的。然后第六度呢就是讲这个就是般若度，般若度呢就是善说，这个方面通过善说的方式来做利他的。那么为什么这样讲呢？因为你要做善说的话，必须你要对般若方面呢相当通达的文慧、思慧、修慧也好等等方方面面的智慧呢都必须要这个圆满。所以说这个方面就是说是具备了般若正慧。那么当你自己具备了般若正慧的时候呢，就能够善说正法，善说正法遣除众生相续当中的种种的怀疑。对前后世有怀疑的呢，通过善说遣除他的怀疑。那么对因果有怀疑的呢，遣除怀疑；对解脱道有怀疑呢，遣除怀疑。然后如果对这些这个三解脱道有怀疑，全部遣除怀疑。所以说呢就令众生呢通过善说的方式遣除众生的怀疑，而对众生做就近利他的事业。这方面就是通过六度来承担利他的方面。那么最后一句利他即自成呢，这个方面讲的就是说主要讲到了利他，但是呢菩萨在做利他事业的时候自利是绝对附带承担的，这没什么讲的。那么为什么去讲义当中讲过，一个菩萨如果不做利他的事业，单单想自利的话，最后连自利没办法承办的
最后连自力没办法成败。也就比如说一个菩萨现在呢，他想自立，他想要圆满自己的事业，但是他的发心呢，完全是说我一个人获得佛果，我一个人获得佛果，他最终这样一种这个获得佛果的这样一种这个愿望能不能成办呢？如果他真正不改变这样的心态的话，绝对是无法成办的，肯定无法成办。所以说我们说，如果你没有做利他的事业，没办法圆满自利。但是呢，菩萨他就说不考虑自利，唯一呢考虑怎么样利益他人。在这个时间当中呢，自己的善根也积累了，那么获得了暂时的自利。比如说做布施的时候，自己就获得了这样一种这个无千利的这种善根，或者后世当中呢获得财富，乃至于通过持戒利益他人的时候呢，自己获得善趣身等等等等，乃至于通过布施通过这样一种般若成就他人的时候呢，自己相信当中的智慧是相当圆满的。这是暂时的自利，然后呢，通过就是不断做利他的这个事业呢，最终成佛。最终成佛，这个成佛的果是所有自利当中的这个究竟，所有自利当中的究竟。为什么这样讲呢？因为就是说一般的凡夫人呢，世间上的人，他认为有一种自利的，他追求知具，然后呢就说是这个过上幸福的生活，这个方面是一种自利。小乘的这个圣子或者罗汉果，这是一种自利。然后呢，至于说是这个一地到十地的菩萨呢相续当中遣除障碍获得功德，这种自利。但这所有的自利呢，没办法和佛果相比，佛果才是究竟的自利。所以说通过利他呢，就可以圆满自利。这个方面也是从二利的方式呢，二利的这个侧面呢，安利六度决定的。那么下面我再讲这个第三组当中呢，安利这个数目决定呢，主要是从行为的侧面呢进行安利的。好，从此当中就讲到不染即净，不退有二种，一二无分别，具摄大乘因。那么这个里面呢，可以说是分了这个四组。第一个呢是不染，第二是极净，第三是不退第四是无分别。那么就是这四种就一个方面讲是这个大乘的因升起大乘功德的因，从另外一个方面讲呢，它是大乘的行为。所以说呢，一切的大乘行为呢，就包含在这四种当中的缘故。所以说六度的数目是决定的就从这个方面讲的。那么第一个呢讲不染，不染呢主要是指这个可以说是这个布施布施就是不染。为什么说布施就是不染呢？因为它有解释的方式的。这个不染就是不染着的意思。那么对谁不染着对有情不染着，对知具不染着，对自己的善根不染着。所以说呢，只有对这方面的这些法不染着呢，才能够布施。如果你有染着，就没办法布施，或者说根本没办法做清净的布施。那么也就是说，我对这个知具我对这个钱有染着，但是呢，我迫不得已的时候布施了，这个东西布施出去了，行为圆满的布施，但是你的心有牵力的缘故呢，完全不是清净的布施。所以说，或者说你对这个财物非常担着的话，根本就不愿意布施，一点都不想布施。所以说呢，这个方面就讲这个染着呢，就是这个牵力，染着实际上是一个牵力再讲呢，如果对自己的善根有染着，我这个善根我辛辛苦苦积累的，我为什么要这个无私奉献给一切众生呢如果对这个善根非常大的染着的话，根本不会布施的，不会把这个善根回向给众生。所以说呢，这个布施呢就是不染。那么菩萨需不需要做这个呢？行为当中绝对需要不染绝对需要，就是说对一切的知具，乃至于我们说对整个三界轮回，或者说再进一步讲对这个小乘的解脱、自我解脱不能染着，再进一步讲对这个真正的这个菩萨道和佛果都不能染着。所以像这样的话，我们说一步一步讲但是这个地方讲的时候呢，没有讲到这个大乘当中道果不染着这方面还没讲到，主要就是从这个知具方面知具方面呢根本不染着才能够做布施。所以说菩萨你要圆满资粮，你要利益众生呢，你不能够对这个财物染着，必须要做布施。所以说呢，第一个不染就是菩萨的行为。第二个方面是极净，那么是持戒度，那么持戒度安立成极净。那么为什么这样讲呢？因为戒律呢，它是一切善法的基，就是大地一样能够生成万物的。所以说如果没有戒律作为它的依靠处呢，所有的这样一种所有的善根无法升起来所有的善根无法升起来。所以说呢，这方面这个观察的时候呢，我们的善根现在是属于怎么样状态，我们就需要观察。我们现在的善根是需要不断的积累不断的积累才能够达到一定的目的。也就是说，我们一方面在造善根，在闻思修行，一方面我们在不断的破戒。这个方面呢，好像就是说是在这个可以说善根呢不断在修持，但是呢就是说是这个恶业呢也不断的积累。所以说这个方面成了一个什么样情况呢？自己的善根没办法迅速的积累起来。
这个善根没办法结得起来，那么就没办法圆满，没办法圆满，根本没办法升起道果。所以这方面我们也知道呢，一方面我们想这个，一方面破戒，一方面我就在这个一方面我就在修持这些善法，那怎么样呢？实际上呢，就是绝对是自己障碍自己迅速得果的这样一种障碍。虽然说你修善法它会成熟它的这个善果。会成就到善果，但是在修善法的时候，夹杂了这些烦恼，夹杂这些恶业呢，就成了一个迅速登地，或者说是这个迅速现前道果的一个大的障碍。你这个方面就比较了解了。我们这个可以说善根必须要不断积累，而戒律就能够做到这一点。持戒呢，就能够禁止恶业，把我们相续当中所有身口意的粗重的恶业全部禁止了。所以说呢，在禁止恶业的前提下面，在修持殊胜的善法呢，它的种种的善根就不断的积累。不断的积累，所以说呢，这个方面呢，就是它的这个功用。所以说我们在了解这个情况之后呢，必须要极敬对这个戒律呢是极为恭敬。只有对戒律极为恭敬，你才能够就说是这个可以说宁可舍其生命也不犯戒的这样一种决心发起来，才能够真实的守持一个清净的戒律。所以说呢，对菩萨来讲的话，这个对戒律极其恭敬的这样一种心态或者行为呢，是必须的行为。必须要做的一个行为，所以说呢，把这个持戒呢安立成极敬的行为当中。然后呢，不退有二种，那么就第三类呢，就是指不退的功德，不退的行为。那么不退呢，宋词当中讲有二种，二种的意思就是说六度当中呢这个有二度进行含摄的。第一个呢，就说是安忍度，第二是就是这个精进度。那么安忍度呢，能够使什么不退呢？这个安忍度呢，就是能够使这个遇到众生损害的时候呢不退。不退自己的菩提心，或者不退自己的善法。这个方面呢，就是说是这个第一个安忍，主要是在遇到众生伤害的时候呢，他不会从这样一种大心当中退失。精进从哪个地方不退呢？精进呢，主要是从苦行当中不退的。苦行当中不退，就是说精进呢，它是对善法的一种这个极大的欢喜心。那么就是说苦行呢，有的时候容易使这个菩萨的修法退转。所以说，如果你内心当中有了精进呢，有了这个精进的这样一种这个功德，那么绝对不会从苦行当中退失的。你在这个背诵的时候，这个是一种苦行。所以如果你很精进呢，这样一种苦行不会使你退失。你在看书的时候看得头昏脑胀的，这个时候呢，如果有大精进的话，也不会失去退失的。修禅定的时候呢，枯燥无味的禅定升不起来，这个时候呢，也需要一个精进的。所以说呢，这些苦行呢，都需要就说是精进来摄受。所以说呢，不退有二种，就从这个侧面讲的。或者就是说，为什么再进一步解释呢？像这样的话，就说是这个使质量不退的因就是这个安忍和精进。为什么这样讲？二种质量要圆满，不能够退失，那么必须要有安忍和精进心持。那么从一个方面讲呢，安忍它的功德是什么呢？安忍就是使这个唯品就是说是不能够胜负。就是说是如果有安忍的功德呢，种种的唯品升起来的时候呢，根本没办法胜负自己的。比如说我在修这个福德质量的时候，或者是修智慧质量的时候呢，别人给我做损害，人给我做损害，非人给我做损害，这些方面的话，我就说这些是唯品。如果你不能够胜负这个唯品，你的福德和智慧质量就永远无法升上。但是呢，有安忍的功德，那么这个有安忍的功德的缘故呢，人给我做伤害，我也跟安忍；非人给我做伤害，我也能够安忍。乃至于外面的这些这些天气或等等的因素呢，都能够安忍。所以说呢，唯品不能够胜负。第二个呢，精进主要是具备顺缘有了精进呢，就能够修持这个福德和智慧的顺缘。所以说呢，你这个福德质量要积的要圆满，你3天打鱼2天晒网是做不到的。所以说每天就是说是数十年如一日，数百劫如一日，这个方面才能够说把你的这个福德质量能够这个升起来，智慧质量能够升起来，能够圆满。所以说精进绝对是升起20样的顺缘。我们去讲义上讲的非常的清楚的。所以这方面就是讲不退二种方面，讲第3和第4度。那么下面再讲呢，二无分别。那么就是说无分别方面安利第4种行为。那么就是说二无分别呢，主要是从这个禅定度和智慧度2个方面讲的。那么就禅定度，它主要是熄灭粗大的分别心，安住疑心就是说疑缘专注这个侧面讲的。智慧度主要是升观侧面讲的。那么菩萨的修法主要来讲一个主要的行为呢，就是止观双运。止观和双运，如果你止和观脱离了的话，你不成一个殊胜的修法的。所以说一二无分别。那么就是说我菩萨在安住于这个禅定的时候呢，没有说是和这个智慧分离的，它是和这个智慧双运的。无分别就是双运的意思。
无分别就是双运的意思。所以说呢，双运啊、移位啊、无分别啊，这个都是一个意思。所以说呢，在安住子继子的时候呢，也是安住圣观。在安住圣观的时候，没有单独安住圣观，抛弃继子，也是在安住继子。子观二者双运就叫做无分别。那么子观双运才能够真正的这个正道。所以说呢，这个方面讲这个是大乘的一个殊胜的行为，殊胜的因。所以说具色大乘因，那么这个四种或者这个六度呢，就是具色完全摄持了一切大乘正道的因缘，或者说一切大乘的这个行为，因为这个行为也是一种因缘也是一种正果的因缘。所以说呢，说是因也可以，说是行为也可以，两个方面呢都是可以的。唐义当中讲因，然后呢藏义当中讲行为，实际上两个方面呢都是这个意义都是相同的。那么现在再讲第四类，第四类呢就是摄于这个三学当中，把整个六度呢摄于三学当中，所以说呢它这个数目是这个决定的。这个侧面呢两个宋词先讲。那么第一个宋词呢主要是讲这个六度各自的这样一种它这个状态，那么后面这一宋呢主要是讲怎么样摄于三学当中的如何摄于三学当中，这方面的话就从这侧面进行观察的。当然就是无著菩萨解释的时候呢，他把这个不着即不乱这个宋词呢解释成道，从道的侧面呢决定数目，后面这个宋词呢决定成这个三学，这个方面也有这样这个讲的。我们那么解释的时候呢，前面这一宋就是说两个宋词都是讲三学，前面这一宋呢主要是解释就是说是这个为了成就三学他们各自的体相，那么后面这一宋呢就是正式成立三学实际上呢都是一样的。那么首先讲第一个宋词，不着即不乱，不舍亦增进，尽惑即自障，四道皆习色。那么首先讲这个宋词，这个不着呢就是指这个不施度，那么也是一种不染着，不执着。那么实际上我们说这个布施如果没有学这些大经大论呢，就老是会认为这个布施就是把东西给别人，这个就是布施。实际上呢讲的比较清楚的时候呢，我们要认识到这个布施呢实际上就是一种不染着的心不染着的心呢就是布施的本体就是一个布施的本体。所以说呢，我们这个我们如果内心当中我们内心当中对这样一种这个万法如果不染着的话，那么就是一个布施。所以说呢，在前行当中不是在讲这个讲完这个前行当中讲完这个六度的时候，也是引用了很多大德在从不同的侧面讲六度的。实际上呢，很多时候也是这样的。那么就是说对万法不执着对一切知觉不执着，这个就是布施的本体或者就是说是升起布施的因。所以第一个方面呢，必须要不着这个方面去讲的。第二个是不乱，不乱呢就是不散乱的意思，这个就是持戒度。怎么样持戒度不散乱呢？实际上呢，就是说是这个众生平时他自己这个破戒或者犯戒的时候呢，他都是散乱的状态当中破戒的。那么就是说是散乱于什么呢？散乱于外境，散乱于就是说是能引发自己贪欲心等等烦恼的外境当中，散于这个上面呢他就自己的就没办法摄心，没办法摄心，心一乱，那么他的这个身语跟随就升起这个恶业了。所以说这个方面的这个持戒呢，就是一种不乱，就是一种不乱。也就是说，真正的持戒的时候呢，佛陀说这个不能做，那个不能做这个方面是一种行为方面安利的。那实际上呢，就是佛陀自己会戒律我们的身体不能这样做，语言不能这样说，主要是还是为了摄心。还是为了摄持自己的心的。所以说当你这样按照佛陀的这个要求去做了之后呢，你的心就会安定这就是这样的。所以说呢，就主要是这个守持戒律呢，自己的六根不要这个散射于外境当中，不要散射于六境，这个方面呢就是一种这个持戒的本体，肯定不会迷乱的，不会散乱的所以这方面呢就是这个持戒。然后呢不舍不舍呢就是一种这个安忍，不舍就是安忍。那么怎么样呢？因为就是说如果说是发起嗔恨心的时候呢，他肯定会舍弃有情，当下就把众生舍弃了。所以说这方面讲的时候呢，就说是如果你能够修安忍呢，就能够不舍有情。因为呢就是说是这个你知道这一切众生都是自己的父母，或者一切众生呢都是帮助自己圆满六度的这个助缘或者说一切众生都是自己需要摄护的对象，而不是舍弃嗔恨的对象。所以说呢，这个时候呢，你必须要安忍。有了安忍呢，你不会舍弃有情。也就是说，为什么这样讲呢？这些众生在给你做这个伤害不管是说是这个诋毁、打骂的时候呢，你自己能够安忍，的时候呢，你内心当中这样一种菩提心这个善心就没办法，肯定不会舍弃的。所以说呢，从这个方面讲的话，安忍就能够不舍有情。下面再讲增进呢主要是讲这个精进度精进度就是增进。那么精进度令什么增进呢？精进度就是令善根增进。那么一切的善根要这个增上的话，必须要精进你如果不精进你的善根，
或者就是说这个停留原地不动，或者是说是不但不增上，而且还有退失的情况。因为这个精进和懈怠呢，它就是这个唯品啊，确实精进和懈怠就是唯品。有的时候呢，我们不精进的时候，实际上我们说今天没有精进，我们说没有精进的时候，实际上就是个懈怠，就是一个懈怠。所以说，如果你懈怠的话，通过懈怠绝对会引发种种生与义的过失。肯定是这样的，所以说呢，我们说有没有一个中等的呢？有的时候好像看有是个中等，也没有懈怠，也没有精进，但实际上二者是相违的。你如果不精进的时候，肯定就在懈怠；如果懈怠的时候没有精进，如果精进肯定不懈怠的啊，就是这样的。所以说呢，我们如果要使这个善根增上的话，不退失，必须要精进啊，必须要精进。这个精进呢，主要是从这个内心当中首先升起一种这个对善法的欢喜之心，然后在自己的身体和语言跟随自己的心去做。我们就说身口意就精进了。如果你的心首先疲厌了你的心如果首先懈怠了，那么你的身体和语言绝对没办法完成这个精进的，没办法精进起来。所以说呢，这个方面因为精进它是一种心态精进是一种心态来决定你的行为的。所以说呢，当你的心疲厌的时候，你在做顶礼，你做念咒，这个根本不是精进的，不是增上善法的因。所以说，如果要令这样一种这个善根增上的话，必须要精进。所以精进度就是增进这方面讲的。然后下面呢就是讲净惑和智障。那么净惑和智障这二者呢，都是净除罪业的都是净除罪业。所以说这两个呢，主要是净除这个罪障方面讲的。那么罪障有两种，烦恼障和所知障。烦恼障和所知障具摄一切大乘菩萨的障碍。所以说呢，要这个清除这两种障碍的话，那么就是净惑和智障两个方面讲。就是说这个清净这个烦恼障和清净所知障。所谓的惑呢，就是指烦恼就是指烦恼。烦恼呢，当然就和最后一个障字可以连接，就是说清净烦恼障。怎么样清净烦恼障呢？主要是从入根本慧定。入定的时候呢，是清净烦恼障的，所以从这方面呢进行观察的。然后呢，第二个就是智障。这个智障的智字呢，就是所知的意思所以说我们说智障和所知障这个是一个意思。那么和第一个净字连在一起讲，那么就净智障。那么必须要把这个智障清净，或者必须要把这个所知障清净。那么是怎么样呢？必须通过智慧。这个智慧呢，主要是按照弥勒菩萨的观点，弥勒五人的观点呢，它主要是在初定位的时候呢清净所知障的。所以说呢，在这个讲这个智慧的本体的时候呢，因为在第六度的时候呢，它智慧度本身生胜的，所以说呢，在这个清净所知障，它从初定位这个地方清净所知障是从初定位这个侧面呢安立这个智慧度从初定位安立智慧度的。所以这两个呢就是这个净障方面的，清净罪障方面的对吧？净惑就是清净烦恼障智障呢就是清净所知障。四道皆喜摄。那么像这样的话，就是这个四道呢，是一切道全部就是这样包含的。菩萨的一切修道呢，都是包含在六度当中。所以说六度的这个次第是决定的，然后就这个数目是决定的。所以这个按照唐义来讲就是这样的。那么按照张义来讲呢，这个是三学所摄。所以前面呢，我们把这个摄于三学当中的这个六度的这个持事，或者说它的这个意义，首先解释好之后呢，再看如何摄于三学当中呢，就比较容易通达了。第二个状词就讲到，为摄三学故说度有六种，初三、二、初一、后二、二、一、三。那么这个地方讲到了这个整个六度摄于三学整个六度呢摄于三学。因为在这个菩萨的所学当中呢，三学是决定的，只有三学，没有四学，也不可能有二学。所以说呢，是戒学、定学和慧学。那么就是说讲的时候呢就是说是怎么样这个观察的呢？就为摄三学故说度有六种。那么这个度呢，就是有这个六种数目。它具体的所摄呢，就是后面这两句，初三、二、二、初一、后二、二、一、三。那么就是说这个初三的意思是怎么样的呢？这个初三的意思就是讲初三度就是初三度，布施度持戒度、安忍度就是初三的意思。然后呢，后面有个初一这个初一是讲呢，就是三学当中的第一个戒学就是说第一个初三呢，它是指这个前三度来讲的。后面这个初一呢它是讲这个三学当中的第一学，就是讲戒学。那么中间有个二字中间有个二字是什么意思呢？中间这个二字呢，就是讲这个戒学的本体戒学呢，它分两类二呢就是分两类。第一类就是它戒学的本体，第二是戒学的眷属就是这个两类，一个是本体，一个是眷属。那么既然是一个是本体，一个是眷属，那么在这个可以说是初三度当中如何包含的呢？我们就是说呢，持戒的戒学的本体就是第二度就是这个持戒度。持戒度它本身就是戒学本身就是戒学，所以说呢，它是这个主体它是戒学的主体。那么第一个可以说是布施度和第三个安忍度呢，就是持戒的眷属。
就持戒的眷属。那么怎么样安立眷属的呢？其中又可以分别，不施度呢是持戒的因然后安忍度呢是持戒的助伴就是这样。从这样已经分别好之后呢就可以很清楚可以知道这样一种这个可以说情况的。有时候为什么说是这个就是说是不施度是因呢？因为如果你不舍如果贪着于这个资财的话，就没办法持戒。所以说只有你这个舍弃贪着的时候呢，才能够升起一个戒体才能够升起个戒体。所以说呢，就是前面第一个颂是讲不着即不乱当中不着它就是成了因了相当如果对这些资财不执着的话，它就可以真实的有一个持戒的因，持戒的基础就有了。所以这个是这个它的这个因。然后呢戒学呢是它的这个持戒度，它的戒学的本体，所以说不乱，它就是一种不散乱的状态。然后呢就是说是安忍度呢是一种这个持戒的这个助伴持戒的助伴，也就是说你要守持一个清净的戒律，那么你不能够升起这些嗔恨心等等。你舍弃了众生，你的大乘的戒体根本没有了。我这个地方我们说没有在讲小乘的别解流戒，这个地方在讲大乘的这个菩萨戒律。大乘的菩萨戒律当中呢，就是说不舍众生，这个是一个很关键的问题。舍弃了众生，当下舍弃菩提心。所以说菩提心舍弃，你还有什么菩萨戒可言呢？所以根本就没有菩萨戒所言。所以说安忍度这个不舍有情，就是持戒度的助伴这个方面就很清楚的可以知道了。所以为什么前面讲不着不乱不舍，那么第三个就说是这个戒学呢主要是从二出一这个方面进行观察的。然后后面这个就是最后这一句后二即三呢，这个后二就是讲六度当中的这个最后两度禅定度和这个智慧度，就是个后二的意思。那么这个后二，那么第二个二字是怎么样讲的呢？第二个二呢，主要是讲这个三学当中的后二学三学当中的后二学，也就是说是这个定学和慧学。那么就是说是定学和慧学呢，就是六度当中的后二度所包含的。禅定度就是定学，然后呢就说是这个般若度智慧度呢就是慧学，所以说就后二的意思就是这样的。那么最后一个一三的意思就是说后二学呢后二就是这个净学这个定学和慧学呢，就是和对应前面的净惑和智障净惑和智障。那么通过定呢来对治这个烦恼障，通过慧呢对治所知障。所以像这两个呢都是一种这个清净罪业的清净罪业的方式。所以就后二。那么最后一个一三，这个一字是怎么讲的呢？这个一字就是六度当中这个中间这个精进度这个就是一就是只有一度，所以说这个一字就是讲精进。三呢就是指这个精进度是整个三学的助伴这个精进度，这个一三就是说它一个精进可以作为整个三学的助伴，所以它就是没有单独分的。它也可以作为戒学的助伴，可以作为定学的助伴，也可以作为这个慧学的助伴。所以说一三的意思就是这样讲的。所以说因为一切学设于三种当中，所以说六度的数目是决定的这个方面进行观察。那么下面我们再讲第二个科判，六波罗蜜多各个的体相。那么六度的各个体相怎么样呢？必须要认定各个的体相。所以这个地方认定的体相就是整个大乘当中认定六度的体相的方式，所以说必须要通达的。颂当中讲到分别六度体，一有四相，智障即合智，满愿亦成身。那么就是说分别六度体，如果把六度的本体一分别的话，那么每一个都有四种相，每一度都具备四种相。那么这四种相是怎么样的呢？第一个就是智障，第二就是合智，第三呢就是满愿，第四就是成身这个方面就是讲到这个般若的四相。很多地方讲这个体相的时候，全部引用这个宋词在讲，都是用这个宋词在讲这个般若体相的就是六度的体相的。所以说下面就次第分别各自的意思。第一个智障呢，智障的意思是怎么样呢？就说是这个六度的各个的唯品必须要远离，这个障就是说是唯品，智就是能智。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说是这个要远离六度的各个的唯品。那么六度各个唯品是怎么样的呢？谦利这个是布施的唯品，犯戒这个是持戒的唯品，嗔恨是安忍的唯品，懈怠是精进的唯品，散乱是禅定的唯品，邪慧或者说愚痴呢它是智慧的唯品。所以说呢我们要安立般若的体相的时候，第一个智障必须呢，你如果真正安立六度的本体的话，绝对不可能有这个谦利，有谦利的状态不可能有布施，有犯戒的状态不可能有持戒，乃至于有这个邪会的状态根本不可能有这个般若的。所以说呢第一个必须要智障，我们就知道呢就是远离六度各自的唯品呢，这个叫做智障的意思。第二个呢就讲合智，
那么这个合智的合呢就是结合的意思，智就是这个无分别智慧，也就是说六度每一度必须要和无分别智慧结合才能成为度，你不和无分别智慧结合根本不成为度。这个无分别智慧也叫三能体空的智慧。所以说呢，就是不思度不思度三能体空，持戒度三能体空，乃至于说般若度三能体空。所以说呢，哪一度就不能够离开这一个的，绝对要和无分别智慧，绝对要和三能体空的智慧相合，这个才成为六度才能成为这个度的名称。否则呢，这个度的名称安立不了，因为这个度叫到彼岸。那么你的菩萨的这个布施，你要到彼岸，你执着的心态到不了彼岸的。所以说你必须要通过空性的智慧才能够到彼岸乃至于就说是这个智慧的本体也是这样的。智慧度它本身是一种这个智慧，但是它必须也要三能体空才能够到彼岸的。所以这个方面就是第二个体现，就是合智就是说结合就要和这个无分别智慧相结合。第三个方面呢，就六度的体现呢，就是讲满愿就是说六度呢每一度都能够满愿的都能够满众生愿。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是比如说第一个布施度呢，它能够使这个众生呢是个知具方面得了满足知具方面得了满足，就是满足了众生的这个知具方面的愿望。那么第二个方面呢，不伤害众生就是说是自己不伤害众生，不杀生不偷盗守持戒律的时候呢，也能够满足众生的愿，因为他自己没受到伤害。那么第三个呢，就是说是这个安忍也能够满愿就是说是对众生不报复对众生呢就是不生起嗔恨，这方面呢就也能够满足众生的愿。那么第四个呢，就是精进能够满愿。那么精进的满愿呢，就是说是通过精进去这个帮助众生承办事业这个的一个满足众生的愿这个众生很愿意去帮忙，但是你现在置之不理，所以没满他的愿。但是呢，就是说众生需要你帮忙的时候，你去了，你精进去做了，这个时候就满他的愿。所以我们大概从一个例子来讲，就是这样的，精进可以就是说是帮助众生承办所做而满愿的。那么通过禅定而满愿，那么就是说禅定通过升起禅定引发种种的神通，引发种种的神通的时候呢这个众生需要资财，就如意赐予资财语。然后众生需要这个其他的这些这个可以说见到神通神变，如意的给他示现，这个时候呢也是满他的愿也是这个满愿的这种这个成分。然后呢，般若度能够满愿，那般若度也能够满愿呢比如说呢，就给他说正法，你的智慧圆满了，你可以这个所发众生给他宣讲小乘的正法、大乘的正法，或者讲密宗的正法，这个时候呢就能够满他的愿他相信当中呢这个可以说智慧充实了他知道取舍了，当然他很高兴，法喜一充满他就满愿了。所以像这样的话，就从六度各自满愿的侧面讲的。那么在唐译当中呢，这个承办的时候稍微不同就是说这个布施度它的满愿方面没什么差别的。那么第二个就是说持戒度来满愿呢，就是说求戒的众生他想在亲近菩萨的面前求一个清净的戒体，这个时候呢给他满愿像这样的话给他传戒身口意赐予教授，这个方面就满他的愿的。第二个不同之处就是安忍度的这个满愿不同。安忍度的满愿不同呢，就是说是这个以前的众生对菩萨做了这些这个诋毁或者做了伤害，他在众生他升起很大的后悔心，在菩萨面前求忏悔，满他的愿听从他忏悔这个时候他在菩萨面前忏悔完之后呢，他认为这个罪状清净了，所以他的愿望就满足了就这样，这个从这个方面也可以安利的。然后精进没什么差别。那么那个禅定呢有差别禅定的差别呢，就是说是这个众生想要从菩萨那里得到修定的方法他怎么样修定呢？像这样的话他想得到修定的方法菩萨满他的愿，给他传给他这个修定的方法，这个方面叫满愿。所以说呢，这个唐译和藏译当就这三个地方他的解释不相同，所以说我们都需要了解都需要了解之后呢，从这个方方面面可以对这个宋词呢有一个圆满的这个可以说是通达的方式。第四个方面就是成身，那么成身呢就是能够成熟众生的意思。六度每一度都能够成熟众生，如果成熟不了众生，不叫度不叫布施度，或者乃至于根本不叫般若度。所以说呢，这个每一度都必须有一个成熟众生的方面所以说呢哪一度都离开不了的，这方面叫做成身作为这个般若体现。那么第一个呢，就说是这个可以说是这个我们说第一个或者说是这么次第来讲，那么布施度怎么样成身呢这个成身方面呢有两个方面。第一个就是说是这个菩萨给众生布施之后呢，把它安置在布施的本体当中，这个是第一种成熟，就是说安置在这个因位，把众生安置在因位。因为菩萨知道这个只有布施才能够引发以后的这个种种的真善生决定生的果，所以说呢，菩萨给众生做布施之后呢，首先把它安置在布施的本体当中。
然后呢，菩萨手持持戒，通过持戒来就说是这个利益众生之后呢，把众生安置在持戒度当中然后把众生安置在安忍度当中，把众生安置在精进度，安置在禅定度，把众生安置在般若度。这个方面就从因位陈述众生，然后呢就是说把他们安置在六度的本体当中之后呢，随应三层而进行调化的使他们成熟。他是声闻种性让他从声闻种性当中得到成熟；他是这个缘觉种性，让他从缘觉种性当中得到成熟解脱；他的菩萨种性从菩萨层当中让他成熟解脱。所以说呢，第一个是从因，第二个方面是以三层使他解脱，使他成熟这两个方面都是成圣都是成熟众生。所以说我们就知道般若的体相不是般若体相六波罗蜜多的体相呢，就是从这四个侧面讲的。所以说智障合智满愿成圣，所以这个宋词翻译的也很顺口。所以说像这样的话，我们就说是这个真正的要这个通达这些方面的体现呢，都必须要，实际上这些宋词都是真的按严格来讲都需要背诵的。背诵好之后呢你在修六度的时候怎么样修，它体相是怎么样的它的真正的修法怎么样的，这些方面都有个了解的。但是呢，如果实在是不能背诵的，但它的意思意思必须要记到。他就说体现的话就是四种方面呢必须要，因为这个六度就是从现在我们出发心乃至于十定末尾之间都要运用的，它运用的范围非常广。所以说呢，不是说现在了解以后就不用了，以后也要用，你成了菩萨你还要用，所以现在你没成菩萨之前更要用。因此呢，像这样的话我们要修六度，要修菩萨行，那么方法就是这些，方法了解好之后呢就好修持。那么下面讲第三个科派呢，彼等的次第彼等的次第就是安立就六度的次第是决定的从布施度作为第一个六度当中的第一度，持戒度是第二度，乃至于就是说般若度是第六度，它这个次第都不能够紊乱次第都是决定的。所以说呢，我们说这个次第是决定的，单单这样讲也许有些人不服。所以说呢，弥勒菩萨通过三个根据来解释就是说次第不能紊乱的宗旨当中就讲到前后及下上粗细次第起，如是说六度不乱有三因这个讲不乱有三因，不错乱不紊乱的原因呢就有三种。那么就是说这个三种当中，第一个是前后因第二个是下上因，第三个是粗细因这个粗细这个次第起，就是说从布施乃至于这个次第起的意思就是从布施生持戒，乃至于到这个般若度之间那个安立次第呢，就是这样生起来的。所以像这样的话就讲这个三种因。首先讲前后因，这个前后因呢，就是平时我们也经常提到过吧，就是前为因，后生果，前因后果的关系前因后果的关系就叫做前后因，或者叫做因果因果的安立的方式。怎么样前后因呢？布施生持戒，持戒生安忍，安忍生精进，精进生禅定，禅定生智慧。所以说呢，前面作为因，后面作为果这个方面呢自己升上去的，这个方面就叫做前后因。那么为什么这样讲呢？我们下面开始按照讲义当中所讲的进行分析。那么就是说是这个第一个如果你要守这个清净戒律的话，你必须要安住在布施度当中，你的布施度圆满了，你才能够守持一个非常清净的戒律。为什么这样讲呢？首先从得戒的因来讲，那么就说得戒这个戒方面的话，有些地方讲义当中从出家戒来讲，这实际上从在家戒要清净圆满也是这样的。也就是说你要出家受戒的话，你首先必须要看破这个家庭财产妻子儿女这些方面都要看破了，这些方面你不舍弃你能出家吗？你想想看，出不了家。所以说呢，如果你要出家受戒的话，那么第一个必须要把这些舍弃必须要这个就是说把这些看破了舍弃了，这个就是布施的本体这个就是布施的本体。虽然我没有把这些家庭给谁，但是呢我舍弃了这一切，舍弃这个就是布施嘛。所以前面我们讲过，真正的布施从内心安立的，对这些不贪着，舍弃了这个方面就是布施，有了这个布施为因，才能够出家受戒的。所以说这个戒律的这个因是什么呢？就是说是这个布施对一切资财的这个贪着必须要舍弃，这个从出家戒的方面讲。那么从在家戒的侧面来讲呢在家戒也许讲这个安立不上的，但是我们讲，如果你要升起一个清净的在家的戒体，你想想看，如果你对这个资财非常贪着的话，你能够守这个清净戒律吗？这个有的时候去这个坐车的时候逃票我就逃掉了，然后呢就是说进公园我绕道进去或者我就从哪个洞里面钻进去，或就是说是这个什么样呢？就是说别人这个东西呢我就说是这个不还了，或者说这个厂里面的东西我偷一点，这些方面实际上呢你这个方面来源什么？就是说对资财非常单着，你对这个资财单着你才会逃票你就说2-3块钱我就舍不得给，我就把它逃掉了。像这样实际上对这个资财很贪着，因此说呢你如果就是说真正的把这些资财没有看破的话，你守持一个在家的戒律根本守持不了的，
守持不了这些戒律的。所以说这个是从财产道戒方面讲的。那么从这个不进行的侧面来讲呢，或者邪淫的侧面来讲呢，你对某个有情很贪着。除了自己的妻子之外，还有其他的众生，其他的有情还很贪着，没有把这些贪着放下，手持不了一个清净的戒律，敢这样讲的。所以说妄语啊，这方面都可以类推的。因此说呢，像这样的话，我为什么讲啊？就是说是持戒的因就是布施，你必须要把布施，就是说是这个修持好，也就是说在布施的基础上，你才能够守持一个清净的戒律。这个在家出家一概这样讲，绝对是这样的。这个方面的这个道理就是这么清清楚楚的。所以说我们首先要这个修布施，这个修布施不是说把东西给别人，前面讲过你要舍弃这样一种资产的贪着，这个就是布施的本体，这个就是布施。所以说我们要舍弃这一方面，才能够守这个清净戒律。对出家人来讲也是这样的，邪命养活相对也是一个贪欲心对这个财物的贪欲心引发的。然后呢，其他的很多方面都是通过贪欲心引发的，没有放弃这些资产的单着这个戒律呢，没办法守持清净的。尤其是从上层的戒律来讲，大层的戒律很多时候都是从心上面安立的，所以说你对这些资产贪着的话，从心上面安立这个戒律就不清净就是这样的。所以说像这样观察的时候呢，绝对不是生持戒的。你真正把这些一切东西看淡之后呢，没有什么因缘能够引发你破戒，真的是这样的。所以说好好观察这些方面就是就是非常的殊胜。这样讲的这个前因生后果的这个意思很殊胜，必须要这个详细的了解的。然后呢，就是说是这个通过持戒来升起安忍，就是说我们要真正的安住一个安忍的状态当中，那么你必须要守持一个清净的戒律，在清净的戒律的基础上才能够才能够修持安忍的，这是绝对的。大乘的戒律呢，那只有3种的：禁止恶行戒、摄善法戒、饶益有情戒。那么这3种都是可以观察的。第一个禁止恶行戒当中呢，这个嗔恚这个就是这个恶行。从禁止恶行戒的侧面来讲，如果你真正要这个修持安忍的话，那么嗔恨你必须要断掉，这个是包含在禁止恶行戒当中。那么第二个方面呢，就要修持安忍呢，就是摄善法戒。摄善法戒的话，就是说善法全部包含了6度，那么第3度就是安忍。所以说摄善法戒当中有一个安忍，也就是说如果你这个要真正把安忍修好，你这个善法戒这个戒体比较清净。饶益有情戒呢，你对有情是要饶益的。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如果就说是升起了嗔恚呢，根本没办法守持一个就是说是真正的是没办法安忍的。所以说呢，如果你的这个饶益有情戒方面经常想到饶益众生的话，这个方面的戒律清净的话，那么就是说3个方面如果你戒律清净，没有什么让你升起这个嗔恚的因了。所以说如果你的戒律清净了，你就能够守持清净的戒律不是守持清净戒律，就能够升起一个安忍的功德就是说持戒生安忍，就是这样的。或有些地方讲呢，就是在这个如果你对戒律非常恭敬的话，那么你会对这个沙门四法你非常会着重，非常会重视的。你如果对沙门四法很重视，绝对不会去这个嗔恨的不会嗔恨。所以这个方面也是持戒是安忍的一个侧面。然后呢，就是说安忍生精进安忍是生精进的。那么就是说是这个精进对一切善法的广大的这个需求，或者说对一切善法广大的精进心呢，它必须是安忍的侧面升起来的。为什么这样讲呢？如果你没有安忍的话如果你真正的没有安忍，对苦行对这个众生没有安忍对众生的这个邪行不安忍，对这个苦行不安忍，对这个无生法忍不安忍，像这样的话，对这个3个安忍的功德你没有升起来，你如何去精进呢？怎么样去精进呢？精进的方面主要是从这个福德和智慧2种质量呢升起一个很雀跃的心。那么福德和智慧2种质量当中呢，像有些是属于福德或者就比如说呢，就像这样的话度化众生或者是升起菩提心或者说是修持空性等等等等。所以说如果你没有一个安忍的这个状态的话，你怎么样去对广大的善法去这个精进呢？在这个如果你没有安忍，这个精进绝对会中断的这个肯定的。如果比如说对这个听法方面的这个你这个没有安忍你认为这个时间很长，或者说是天气很冷，我就要中断这个听法。这个时候呢，如果你对这个苦行方面不安忍，这个听正正法的这个精进绝对中断了没办法精进起来的。所以说只有在这个一个大安忍的前提下面，才能够对大乘佛法不断的精进。所以说是安忍生精进。那么精进生禅定呢？精进生禅定就是这样的。那么这个禅定的本体一心不乱禅定本体一心不乱。那么我们的心，我们观察一下，能不能够就说是这个任运自在的一下子安住在禅定的境界当中，一下子我一修就到了4禅呢？这个是根本不可能的事情。除了就是说极个别的这些前世就是说串习了很长时间，或他再在发愿精神当中要一下子无情成就禅定者之外，绝大多数尤其是欲界的众生，他的分别念非常的杂乱的
非常的粗猛的。所以说你要使自己的心安住下来，你没有个精进啊，绝对做不到。就前面我们讲九住心的时候不是讲过吗？像这样的话，从一出住的啊，对九住之间，这个中间要花费很大的精进啊。所以说呢，如果你没有精进，根本生不起禅定来。所以说呢，这个精进就是引生禅定的因啊，这个就是反正非常清楚的，必须要精进才引发禅定。所以说我们一方面在讲这个次第啊，但里面也有修法的。所以我们怎么样去次第自己修持六度，这个前因后果就在这里面的。不要认为这个是个理论啊，不要认为理论。有的时候我们说我的戒律一定要清净，那么你就好好修布施。好好的舍弃一切这样一种执着的姿态的单着，你就能够守持清净的戒律，肯定是这样的。或者说我要升起禅定，那你就好好的精进啊，一再精进，一再精进，这个禅定就会升起来的。所以像这样的话就禅定生精进啊，不是这个生精进，精进生起禅定的这个方面。然后呢，下面就是讲这个禅定生智慧，禅定生智慧。那么这个禅定生智慧我们比较了解，有些人也会想，那么这个智慧不是禅定生起的，比如说我的闻所生慧、思所生慧，这个都不是禅定引发的。但为什么这个地方讲禅定生智慧呢？这个方面是从现证空性的角度来讲的。现证智慧必须要禅定的设置。也许你的闻所生慧和思所生慧不一定安住在四禅当中啊，你去升起一个闻所生慧，你就在这样听法的时候，你能升起闻所生慧的。我们这个地方讲的这个禅定生智慧呢，是从现证的侧面讲，怎么样获得无分别智慧，这个方面绝对是在禅定的本体当中引发的。所以说你这个无分别智慧要现证的话，你在散乱的状态当中无法现证，所以说必须首先获得禅定，有了禅定，然后你安住在禅定状态当中，摄持圣观，这个时候可以证悟的，这个时候才可以证悟。所以像这样的话，就是这个前因生后果，安立就是说次第不乱啊，这个方面讲的非常殊胜的。像这样的话，就是说在这个传经当中这种讲法很多地方都在用的啊，确实都是这样，前为因，后为果。那么是这个第一组，那么下面就第二组下上，下上作为因的，这个下呢也可以理解成这个下列，这个上呢也可以理解成就是说殊胜啊，这个下上的意思呢就是这个下列和殊胜，下列叫下，殊胜叫上啊，这个叫下上之间的关系。那么就是说是从首先比较起来的时候，布施和持戒比较起来，哪一个殊胜，哪一个下列？我们就是说是针对很多众生从来没修过大乘的布施者来讲，布施很殊胜，六度的第一度就是布施度。所以说像这样的话，你六度也是去入整个布施度也是去入整个六度的一个基础。所以说那个布施应该说很殊胜的。但是呢，在它上面还有一个持戒度，持戒度和布施度比较起来，持戒度就殊胜了就说这个布施度就成了下列。所以像这样的话，就说是从这个侧面，第一个是布施，第二个是持戒从这方面讲的。那么为什么第一个是这个下列，第二个是殊胜呢？那么这个布施这个修法呢，可以说是这个在散心的时候，或者说是一般的众生都做得到，很多都做得到的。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说这个都做得到。但是这个持戒呢，它是殊胜的，在很多佛经当中讲，持戒的功德远远超胜布施的功德远远超胜的。所以说这个方面讲的话，就是我们不能够以布施作为满足，因为在这个六度的次第当中，它是下列的。从六度的整个侧面呢，它是下列的，持戒是殊胜的。所以为什么说很多佛陀前面我们讲这个密意的时候，依趣的时候，就说是这个什么呢？贺持布施，赞叹持戒就是从这方面讲的。因为就是它又是一个这样一种这个下列和殊胜的差别的。那么这个方面就说这个下上的案例，然后呢，持戒和安忍比较起来，那么持戒就成了下列了，安忍就成了殊胜了。像这样的话，就说是这个方面也是一个下列和殊胜之间的差别。至于就是说是安忍和精进比较起来呢，安忍成了下列精进成了殊胜，像这样一个一个上去。然后呢就是说精进和这个禅定比较起来呢，精进成了下列，禅定成了殊胜。然后呢就是禅定和智慧比较起来呢禅定成了下列。然后呢就说这个智慧呢就成了殊胜了。就像这一个一个上去说，次第绝对不能乱的，因为它有一个下列和殊胜之间的差别，越往下就是越往上越殊胜的缘故。所以说六度的次第必须要这样排列。这方面就说是六度的方面讲的。这方面下上当中呢，就排次第的时候呢，也是有殊胜的修法在里面的。所以只要我们用心去看的时候呢，就知道不能够以布施为满足，一定要升起持戒的功德。那么有了少许戒体的功德的时候呢，一定要升起安忍的功德。然后有了安忍的时候，一定要发起广大的精进。发起广大精进之后呢，也许还是用散乱的精进呢。所以说我一定要摄心专注，像让我开始修定。
修定，但是甚至修了定之后呢，也不能满足，因为为什么呢？这些食无色禅呢，事无色定呢，这些有些外道也具备的，所以说不能满足。所以说呢，这个时候就知道呢，就是必须要发起无分别的现证智慧，这个才是最殊胜的，在整个六度当中，般若度最为超胜。所以这个方面一个一个上去的时候呢，都能够帮助我们从一个状态到第二个状态，这个方面就知道了实际上下列和殊胜有这样差别，我不能满足于这样的状态当中就从这个方面进行观察的。然后呢，下面讲粗细粗细的作为因，就是前为粗，后为细。前是粗大的修法，后是细的修法。所以说像这样讲的时候呢，就是次第不乱的。首先讲布施是粗大的修法，为什么布施是粗大修法呢？不单说是以出家的比丘或者以菩萨能够行持，就是连这些屠夫妓女或者这些仆人这些奴仆都能够说布施。他们都能够跟随自己的这个经济实力或者跟随自己的这样一种这个情况献点爱心，这些都是有的嘛。所以像这样的话，这些布施呢，就是一般的人都能够行持，所以很粗大。粗大的意思是什么呢？粗大的意思就是说容易去入，这个叫粗大。在讲义当中就提到什么叫粗大呢？就容易去入，很容易去入的，一般的人容易去入。他看到一个乞丐的时候，这么可怜，马上掏出1块钱给他。所以这个方面就是说很容易去入这个布施的修法的，这个方面就是这个粗。然后呢，观待于持戒来讲。就是这个观待持戒来讲，持戒就是细的修法。观待于这个可以说持戒呢，不是你随随便便的一个人就去持戒了。这世界上的很多人，也许我们说全世界的也许50%做过布施，但是有没有50%去持戒的呢？绝对没有。这方面就是说有多少人持戒的，讲根本就是说是非常非常稀少的真正持戒的人很少。为什么很少呢？难以去入叫细。很难以去入这个持戒。很多人说我要守持5戒，守持5戒，那么就是说杀生就不能杀了，偷东西就不能偷了，像这样的话什么时候都不能做算了不干。所以像这样观察的时候就很难以去入的意思。那么就是说这方面讲出细持戒，然后呢从持戒和安忍比较起来，安忍就成了细的修法。安忍是细的修法。有些人虽然能够持戒，但是他自己呢就是说是真正的对这个安忍很难以去入，他的戒律呢也许能就保持清净不犯就是他的戒律也许根本戒或者这些方面粗大的戒律不犯，但是呢一旦有了这些这个外缘的时候呢，马上就升起一个很大的嗔恨心，所以说这个嗔恨心很难以就说是很难以使自己不升起来。有的时候乃至于我们说一个小小的不高兴和小小的不高兴，实际上呢别人看不出来，就脸上你的这个脸上笑嘻嘻的，你心里面已经不高兴了，实际上这个就是一种嗔恨，很危险一个嗔恨的状态了。所以这个方面很难以去入的。守持戒律呢，比如说小乘的别解脱戒律呢，它是身语方面比较着重的，身语方面比较着重，反正你不要做这个，不要做那个，这个方面一般就说是修行者来讲容易做到，但是呢，要内心当中不升起嗔恨心，这个就很难升起安忍功德就很难。所以说呢，比较起来的话，就是安忍就很细，难以去入的。然后就是说安忍和精进比较起来的时候呢，精进就成了细的修法了，安忍就成了粗的修法了。然后呢，就精进和禅定一比较起来的时候呢，那么就是说这个禅定又成了细，乃至于就是说真正的禅定和智慧比较起来，智慧就成了最为微细。为什么这样讲呢？无分别智慧的状态，要菩萨来讲一个无数劫来升起的。所以说像在我们在学中观的时候呢，我们可以说刚开始是认为很好懂，但是越学越深，越学越细。这个方面为什么越深越学越深越学越细呢？因为它是无分别智慧，因为它是菩萨入根本慧应的状态。所以说现在我们粗大的分别心要觉知它的时候，绝对是说越学越探不到底的肯定是这样一种状态的。所以说这个般若的本体最为微细最为微细。因为说呢，从布施乃至于般若之间呢，它是有粗细的次第绝对不能紊乱的，也就是从粗细来进行安立的。所以说如是说六度不乱有三因，这个方面进行观察。今天就讲到这个地方。